学习华文参考系列同义词。同学们，让我们一起学习同义词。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恳切，真挚，口角，争执，酷热，鼹鼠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宽恕，原谅，冷静，镇定，辽阔，宽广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灵活，敏捷，领会，明白，漏洞，破绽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落成，竣工，毛病，故障，冒失，鲁莽，谢谢观看。